你好，这是24伏的倒车喇叭啊，这个就是喇叭，就是可以就是插拔式的，它可以就是先拆开，然后让你穿线啊，就是你可能要拉线嘛，拉线用这个把它拔起来，这样子比较好拉线啊，就是喇叭装好了之后，再把这个插头插到这个插孔这边啊，插到底就可以了啊。你在插拔的时候，这个要抓这个头。不要拉后面那个线会拉断。这个线长有10公尺，就是10公尺。这等一下要测量音量，所以这个是分贝器。那这边就是这一台就是可以选择10种声音的倒车喇叭。那它每个声音就是大概是20秒到30秒左右。就是这样，就是长度在这个范围之内就可以选择10首。当然，你如果其中有的歌长度比较长，这个就不能做到那个10首，就可能就要变9首或者是8首，因为里面那个记忆体是有限制的。那这个就是用来选择，你就把它当成以前那个录音带可以选 A 面 B 面，它就是这一边选这一边就是有5首歌，这个是选择开关，有5段，然后你把它切到这边，又可以选5段，所以这个就是2种开关，2乘以5等于10首，就可以选10首。这个是音量调整钮。那我们现在做的这个是就是24伏的。你也可以做，你如果说你要做12伏的，你只要就是跟我们说注明说你要12伏的就可以，也是可以做12伏，也可以做24伏的。那我们电源现在是用这个电源供应器供应，就是24伏。那倒车喇叭，它这个线就是接到你的倒车灯，倒车灯只要一亮，这个喇叭就会响。这个开关要先选，你要哪一首歌要先选，就是音量也是先调好。那就是等一下，这个电源打开的时候，就等于是倒车灯亮了，倒车灯亮有电的时候，它就开始播放声音。那我现在把这个电源打开。它虽然是就是20几秒到30秒，可是你只要倒车灯的这个电一直供应，它就会那20-30秒的音乐就会一直重复播。
这个声音大概就是这里有个刻度啊，就刻度到这个中间这个位置就好了啊。太大它，而且这个不是音响哦，你不能让它当做音乐这样一直让它播哦，它会发热。所以一般倒车的时间大概是你不会，一般倒车不会超过1分钟嘛，哦，大概是这样子，哦，就是不要长时间，比如播个20-30分钟，哦，这样子它会发热，就是寿命会变短哦啊，然后音量也不要过大，因为过大其实也会破音啊，就差不多这个刻度切到中间这个位置就好了，哦，最大是这样子，好 ，OK。